小豆宝进了3个月以后，就稍微有一点点认人了。前天我们带他回外公外婆家，他看到外婆的第一眼，直接哭出了声。待会儿我公公也要过来了，也不知道他还认不认得他爷爷啊。豆宝睡醒啦？你知道爷爷要来呀？啊，特意在这里等爷爷是不是？哎呀，想想都开心。你还晓得看镜头啊？啊？你是天生的演员吧？是不是？哎呀，还放屁！你真的是，奶奶的手都被你震麻了，怎么办？你今天怎么这么兴奋呢？啊？爷爷要来那么开心吗？那你干脆跟爷爷一起回湖南好不好？回去吧。爷爷把你带着去上班，每天扛在肩膀上好不好？啊，好呀。你留一点力气好不好？待会儿跟爷爷说话。啊，别现在叫累了，待会儿爷爷来你又睡大觉，好不好？等了半天，爷爷还没有过来哦，那宝宝都想睡觉了，是不是？嗯。在外面唠叨了半天，太兴奋了，肚子叫饿了，先补充一下体力。本来以为吃完奶他就要睡觉的，结果现在还这么精神。你是知道爷爷要来了啊，是吧？知道是不是？打起精神啊！爷爷总算来了，豆宝差一点就睡着了。看一下他还认不认识你啊？昨天我们回我家的时候，他看到外婆了，哭，有点认生了。还认不认识爷爷啊？啊？发呆，还没反应过来是吧？一直在看啊，认识爷爷是不是？就喜欢爷爷啊！他要你抱，这个是撒娇要你抱的。刚吃完奶，慢一点。抱是吧？他刚刚那个声音就是要人抱。抱。哎呀，抱一下吧，你抱是吧？哦，你看这个嘴巴又开始扁，了。有好多话要跟爷爷说，是不是？小手把爷爷的衣服抓得紧紧的。吃饱吗？我公公这个行李箱装的不是衣服，全部又都是吃的。这是腊肉吗？还是新鲜肉？这是腊肉，腊五花肉，还有其他肉吗？啊。干鸭。没容啊。这是猪。哦，又带猪肚来了。这猪脚啊。2只猪脚，哎，哇！你这拖过来重死了。小年，老爸说那个腊肉是我想吃的，我没有说我想吃，是不是你想吃？借我的名义说的。啊？好大呀！今天吃1只，一只吃不完吧？你一个人就能吃1只，你在这讲这话。那不是要稍微装一下斯文吗？主要是我不敢说我爱吃，我要说我爱吃，下次老爸带半头猪来怎么办？你这冰柜都装不下了。可以的，现在冰柜已经空了呀，已经空了，已经全被你吃空了。啊。这个是五花，看着就好吃。腊肉就是太肥太瘦都不好吃，这种刚刚好的就很香。
我这还不肯是吧？不给爷爷。你说爷爷，我刚刚是没睡醒，我想睡觉觉。爷爷没说的呢，爷说的过来，爷说的过来。跟那天回我家一样的，还没睡好。那你就赶紧睡呗，赶紧睡，睡好再跟爷爷玩啊，别强撑着了。今天我们这个厨房是热闹，两位男性在这里做饭，这个小男子汉在这里围观。等你长大的，你也要进去帮忙，知道吗？跟爷爷学一下厨艺，好不好？对吧？这个猪蹄子，我刚刚以为是你的手呢。小林准备去打印准考证了，他要考育婴师。你这养个娃，你还要往专业性走啊？看一下，看一下。谁呀？事业等级认定准考证。换一个。不好意思。有没有信心啊？信心肯定。明天多久考？信心是源于我的生活经验。明天多久考？明天早上6点钟就问。你的考试工具放在一起，不然你明天就忘了。明天有个笔试，还有一个实操。你要不把豆宝带过去实操？不需要，我觉得我有那个。小宁为什么会突发奇想去考这个育婴师证呢？首先是因为他真的很喜欢小宝宝，我们有了豆宝以后，他就经常和月嫂阿姨一起学习一些带娃经验。其次是因为他这个人真的很爱分享，我们发布带娃视频后，会有一些同样迷茫的新手妈妈请教他一些问题，他都很热心的去回复了。现在就是想考一个专业的证，这样后期就能帮到更多的人。你棒哦，自己玩好一点好不好？怎么又来了包？哦，奶奶包不好。哦，自己玩还好一点好不好？自己奶奶不还热，是不是啊？哦，哈哈哈哈。你给我笑了。